一起弄我，哎，这就是里面那个歌词，我就觉得唱也可以啊，玩玩我。哎啦，他是陈文杰是智慧。如果你不再爱我，见面也该说哈喽。后面这句是什么？啊，你可以。乌龟哦，是后面是这个意思。咱们就一起来跳一下这个，一边唱好不好？好，来，原住民的歌哈，来来来来来。你可以戏弄我，你可以呀戏弄我，你可以呀利用我，你可以呀利用我，就算你不再爱我，就算你不再爱我，见面也该说哈喽。啊，你可以呀不理我，可以呀不理我，也可以呀踢掉我，可以呀踢掉我，就算我不该再爱。说哈喽，每一次我见到你，你总是斜眼看看我呀，瞪你眼，到底我是个落魄的人，请你可怜那心上人。把心酸的干嘛呢？都二十几岁的人了，到现在半个女朋友也没有。没有你好不容易人家介绍了一个邻家的女孩，非常的漂亮，要给我做女朋友。哎呦，我就请她到我们仙宝西餐厅来吃这个威力牛排。威力牛排，想不到吃完以后她就跟我说，对不起，我爱上了你们台上那个打贝斯的家。哎呦，造船英修敌呢，因为他的鼻子比我大。哎呦，他说鼻子大的人不比较给他幸福。我已经失恋了，算了，我认了，我还是回去喝我的老米酒，因为只有他才能安慰我这个可怜的落魄人啊。总是斜眼看看我呀，瞪你眼，到底我是个落魄的人，请你可怜那心上人。哎呀哎呀，哎呀，赞赞赞！哇，这样说说唱唱。太有趣了，这个可怜落魄人我真在感谢，这条歌真的是我的贵人，因为这条歌原水主唱真是陈明仁，东南主的带领我们隔壁庄。啊，对对对，他当初那呢一度出这个专辑是足红的红咖，红咖啊，然后他就在我们那个三楼，我们那栋大楼叫千悦大楼，啊，我的四楼，好多都先报先三天，先报先，我就模仿他，我也唱可怜落魄人，然后呢，我跟他不一样，我就在里面加我刚刚那个口白，啊，人客来拢最爱点这条歌，唱着唱着呢，你竟然干掉原主唱了，哎，不一样，就是其实差不多了，哎，一唱也井水不犯河水，然后呢，那时候我记得蔡振南，哦，蔡振南，他当初一多的虾瓜，虾子的新竹虾人仔，啊，他的朋友就介绍他说，哎，你去了台东那那地川边啊，我要那个大楼，我要我那个歌手，就歌手歌，一共唱那个原住民，我唱可怜落魄人，哇声足好，我一等，他一等真好，你就知讲我三楼陈明仁在唱可怜落魄，啊四楼是我，啊但是伊啊人袂记得阿公公几楼啦，啊蔡振南去到我那个大楼呀，哎呦。到底三楼啊四楼，哎呦，请就请就四楼，四楼啊，等到四楼是门一个拍开，我觉得你可以戏弄我，哎呀，门刚好门拍开，我多咧唱迄啰可怜落魄人，门拍开你就咧唱这，恁遐是做乌的，不是啊，是餐厅，电梯，电梯打开就正对的舞台嘛，我刚好在唱这个，哎呦，找到了，原住民就是你，又在唱可怜落魄人，好像是应该是这个哦，然后就开始去录那个心事谁人知，啊的。
这条我都我唱，好，够几条？他竟然是劲歌，我到现在百思不得其解、嗯。但是很红，对不对？妈妈，请你也播掉。对吗 ？Oh my god！ 他怎么会不知道劲歌？因为为什么？你知道阿兵哥听到这个哈，好像说我要去当兵了嘛。哦。啊，妈妈，你在家里，你不用为我烦恼。妈妈，请你也播掉。然后、会打击士气，军人会打击他的士气。然后想家就想得受不了。他会逃兵哦，所以不能唱这样子，太悲情了。对呀、啊，抓着都关紧闭的。其实军中福利一切都很好，卡扎拢真好嘛，对不对？卡扎有一个那门帘有没有？旁边大丈夫头皮从容。嗯。右边小女子献身报国。有吗？横批速战速决。我们是哪个单位的？八三幺。好玩好玩。直接给姐姐来唱一下哈，哦哦，扣了几多多几多，哇，这个歌厉害了！祝福全天下的母亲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爸爸保佑，妈妈请你保重哟。那首《去故乡》，马赛就流落来。我伊，请你放心，我的阿母，虽然是孤单一个，虽然是孤单一个，我也来到他乡，一个心动，不过我是真勇敢的。哎呀，正点正点，啊，真的是有妈妈的味道哦。而且丽香游子听到这个歌哦，感觉好像妈妈的一个呼唤，儿子还有女儿、孩子们对母亲的一种敬仰，真的。不过哈，我倒有一个疑问就出来，陈英杰大姐，你本身呢，你有参与过戏剧的演出吗？算是去年，应该去年还前年、去年有演，我演过客台的，叫做《美味满楼》的一个连续剧、我主角，我做老婆，谁饰演音呢？就是客家人的那传统、所以你本身就是汉人，就我客家人、所以你哈瓜，我懂也会讲哎，懂也会讲啊，哎呦，讲一点，那就是那个广东话，被抓到加减除了。他的处女秀啊，他的处女秀是 MV 啦。就较早吼，甲民国七十几年时，是一条手巾啊，自己拍 MV 啊。他跟我啊，我们拍 MV， 人家 MTV 里面拍 MV 啊。MTV 那个拍的要给我们钱呢。哎呀，以前是这个样子哎。一当初的外景哦，一个是那个学生啊，学生服，黑白衣黑裙啊呢。其实模样这样。对啊，我用卡达奇亚仔的第三季。把你干脆这样，没一位关系嘛。是。MV 女主角嘛。是。好，你看那个客家的节目叫。对对对对。好，啊，你还演过戏。我演。